必须给它吃完，一下子做太多了。这2天一直吃，还有2、4、6、8个，吃不动，不能太久，因为我这里做的这个卤汁啊，没有添加剂嘛，所以最好还是不要卤太久。弟弟他点菜，他说要吃牛排，要喝粥，所以我今天晚上我要煮粥又煮饭了。在深圳买芥蓝真的是跟买彩票一样，有时候买到好吃的还可以，那买到不好吃的是真的难吃。但是我们潮汕人又好这一口，这个芥蓝。弟弟今天早上他一直咳嗽，然后班主任打电话来，就去把他接回家了。下午就在家睡了1个下午，然后起来后又不怎么咳嗽。卤鸡蛋。在店里拿了一盒牛排，煎给小孩吃。这里酸菜炒瘦肉，炒个芥蓝，小火煎牛排，不要太过火，也不要太焦，小孩很喜欢。这种黑胡椒是不辣的。大火油多，芥蓝就是要放鱼露。就感兴黄旺搞定。牛排我来剪小块一点吧，这样大块不过也嫩。是他预定的，他说好久没吃了。牛排啊？牛扒，这叫扒。然后特意用这个炖的粥给他吃。冇病，慢慢来加。去拿个剪刀嘛，我感觉拿个剪刀好。不是他自己不会扯，他会扯就好了。你看他现在就不咳嗽了，我不知道他是什么。我觉得他就是潜意识觉得他自己在咳嗽，然后就自己会加多一点，这个因素比较多。这个控制不了，像那种。知道是控制不了，但是热咳，因为我经历过嘛，对，就这样，等一下就喉咙很痒，然后对，又来。明天煲点那个补煮的汤给他喝。男人味，现在男人味真的很重。一到夏天，这个每天不知道要凑多少次。你要粥是吧？好，我晚上就煮了2碗饭，我跟小小一人1碗。来，我问你强。弟弟，你咳嗽不要吃鸡蛋，你就吃牛肉还有猪肉，好吧？鸡蛋。对。蔬菜。对。这天气吃粥多爽。确实。都不好吃。还好弟弟跟你一样喜欢吃粥，不然是3票对1票，你是？我不喜欢这样子的，我喜欢比较稀一点的，你这个比较稠一点。他没在潮汕老家长大，但是我不知道他为什么就会喜欢吃粥，因为我这个人不煮粥，偶尔3姐会煮1次粥给他吃，但是他就是喜欢它吃。这个会咬，这个就不算很硬，还是很嫩的。弟弟他不会咬。他要把它刷正了，身材这种身材你都不穿。